油焖大虾你喜欢吗？跟着我这样做，你连壳都舍不得扔掉。早上买个新鲜明虾，去掉头和虾线，清洗干净下油锅炸，炸至肉壳分离，捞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爆香蒜末和姜末，倒入大虾，放生抽、蒸鱼豉油和蚝油，翻炒入味，加一碗清水，小火铺盖煮3分钟，出锅撒上葱花，一口一个，酥脆鲜美，连壳都那么好吃。